水中加衣物，鸡群从此不呼噜。进入春季，鸡群呼吸道症状突然的增多，很多鸡场都出现了鸡群咳嗽、呼噜、伸脖子、张口喘的症状，用了很多抗生素治疗，仍不见好转。最后呢，很多鸡会因为呼吸不畅而被活活的憋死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老规矩，点一下右边的红心和加号，收藏起来多学几遍，对你养鸡肯定会有帮助。其实你的鸡之所以反复用药仍不见好转，主要原因是没有搭配好润肺止咳化痰的产品。之所以出现咳嗽、呼噜、伸脖子、张口喘，甚至是怪叫，主要还是因为寒邪入肺，化热生痰，肺脉淤阻，气机不畅所致的。所以我们在治疗的时候，应该选用具有清热宣肺、止咳化痰、理气的产品。这时候我们应该马上给鸡用呼喘至尊，一袋半到100斤，或者兑水200斤，连用5天即可。点击下方小黄车下单。